我们当长浪来的时候，我们来海边最容易看到的状况，就是我现在拍的这个。你会看到它湿的地方跟海浪落差很远，像前面那个海浪，现在距离我50公尺以上，所以这个海浪推过来到底的时候呢，最远的地方在后面了。所以今天最安全的就是之前讲的，你要看眼睛看得到最湿的地方，你要退到它后面去。那海滩会什么现象呢？就是你看它这个湿的后面都是一堆屑杂物，有没有？凡是只要湿的末端都是屑杂物，这个就是我讲的说，你太干净的海滩不要站。为什么讲太干净呢？就是太干净的海滩不要站的意思，就是你要站在这个脏的屑后面。那这样子可能还不够，就是你要站在眼睛看得到的最湿的地方的后面。那整个海滩它会分3段式，因为这个算是初期啦。我之前影片有拍了好几段。那目前呢，它有积水的地方是在蛮远的那边，我这样就看得到，那蛮远的那边那这边海滩没有积水。那没有积水的原因在哪里呢？因为海浪这样一直打过来的时候，它已经有一点呈倾斜样，所以它变成就是斜，我们这边比较高，然后越往前面就是越矮越斜，那所以它变成它没有看得到严重的积水。那这个脏的东西就是后面这一排屑再过来，你就会看到，其实这是一个砾石滩。我这样拍，你慢慢看，可是你注意看它的石头都只剩下大颗的，或者超级细的那一种，像沙滩的感觉。前面这个也是，它的石头开始分布就会稀稀疏疏的，这个就叫稀稀疏疏，一下有，一下没有，一下有，一下密集，一下不密集。那你注意看这边又有一道脏的屑，它也很规则那刚才后面也有一道，这边也有一道，那就代表说，在稍早之前有一道蛮大的浪，打完上去后把它堆积在那，但是后面再来的浪没有比那个最远的浪还要大，就对了。意思就是海浪没有再增大啦，所以这是第2道大浪所留下的痕迹。所以我们再往前走的时候，过完那一道之后呢，你就看不到脏的屑。那你紧接而看到的就是稀稀疏疏的石头，完了之后呢，再来你就会看到超级干净的海滩。你看这个海滩一张垃圾都没有，超级干净的。这就是第3阶段。那我现在做的这个事情呢，到这里你就要止步咯，不可以再往前哦。你看我刚才一路踏过来的时候，当这种海滩踏过来，它会有一个警示。什么叫警示？就是说你会非常容易留下足迹。你越容易留下足迹，就是越危险。足迹越清楚，相对越危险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海水很长，比较经常性的打到嘛，比较经常性的打到的时候，整个沙滩就变成有一点太过湿润。太过湿润的时候，你踩下去的时候就很容易留下足迹。到这里，你看它再更往前就是很干净的海滩，整片我这样拍起来你就可以看到很干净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你的眼睛还是要看着前面，你要去看它海水的冲击力，冲过来的速度跟水的厚度，它跟它的方向是不是对着你？但是我已经知道说它最大的浪已经过了，就是最大的那一波，所以我才敢往前走。这个是一个很复杂的议题，你要怎么样去判断说它的最大浪是过了还没过，
哦，这个有点复杂哦，这边我不讲，因为我一讲反而会变成有鼓励你去观浪的那种感觉就对了哈，所以这边我不讲，所以我这样整个拍，你就可以看到说，它整个都超级干，越往前面越干净，越干净的地方就是越危险，哦。大致上就是这样子。